您究竟是打鼾还是睡眠呼吸中止呢？无论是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简单说就是气道受到阻塞，可能是从鼻腔、鼻咽、口咽、舌根，甚至是腺体等等等很多因素。但是现在医学上呢，有一个很科学的判定，叫做 AHI。A 就是睡眠的时候，如果说我们的憋气超过10秒，叫做一次呼吸停止。H 呢就是我们进气量不足，那整个数据就是叫 AHI， 它可以帮助医生去评断到底这个严重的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是正常、轻度、中度还是重度。那得到 AHI 的方式，当然我们可以去睡眠中心去做1个晚上的睡眠检测。那有些人呢，真的在睡眠中心睡不着，现在医学上也可以利用所谓的居家云端睡眠监测，加上血氧机，去得到相对也是精准的一个睡眠的数据。这样子的话，您就知道你怎么去做下一步的判断了吗？我是冰洋医师，我们下次见。